现在来饭店的吃早餐，它这个是附早餐的，哦，看起来很丰盛诶，一进来就有 cereal 水果，很多种水果跟优格，这里有面包，很多面包可颂。燕麦奶，还有这种正常一般的牛奶。我在这里发现啊，他们的超市的牛奶种类很多，然后燕麦奶的品牌也超多。牛奶他们也有很多种，都是乳糖不耐症适合喝的牛奶，所以我猜他们这里乳糖不耐症的人应该蛮多的吧。啊，圣诞老人也有乳糖不耐症。对，他们的早餐 Meatball 吃起来怪怪的，马铃薯吃起来也是怪怪的。它的热食不行，这种牛奶还比较好一点。现在换好衣服，然后走到了 center 这里，大概走了5分钟不到，嗯。然后它这里可以租雪具，它这里有价钱，它这里有三家，我们昨天先上网看的这家应该是最便宜的。不知道，进去看看啦。嗯。Yes. No. We have our own.租雪具都是要看护照或者是你的身份证。Maggie， 这高狗30块。那我的品牌比较很多哎，而且这个颜色我觉得蛮好看的，适合你。这里的东西感觉蛮好买的。哎，雪花在特价，40块，而且是它这里的牌子。好快的，而且他们很专业的感觉。对，而且他不用先付钱，他是回来还的时候付。然后他是可以租完整的24小时，所以可以租到明天这个时候。明天早上还，如果是2天的话，就后天早上还。好，那我们刚才租完雪板之后呢，现在来他这个 center 这边再买雪票，还要加那个卡片的钱，因为他应该是一张卡，然后如果储值的话的钱是1天49，可是我们没有卡。所以就还要再加7块钱，所以如果以后要来的人，我们可以给他那卡，他就不用付得起7块钱。好啊，下面抽奖。要来的人可以跟我们说，所以他这个卡要一个人7块。这个卡放在这边，放在这边，他等一下会感应。然后这个 receipt 最好留着，因为他如果有时候卡感应不过的话，你就可以给他看你的 receipt。看一下，这个是他们雪场的地图。美乐在来之前呢，觉得说这个雪场可能会很小。没有啦，我没有说这个。这个雪场我看得眼花缭乱啊。我们现在在这里，然后这个雪场有这么大。然后我们在他们搭缆车下面，这里也是有可以租雪具的。然后我们等一下在这里换鞋子，然后把鞋子放在下面。说看我第一次滑雪的时候，你跟我讲什么？第一次你。我问你有没有滑过雪，你说有，然后我看到你的照片的时候，我看到你怎么穿牛仔裤还戴墨镜，没有戴安全帽，我心想说这个人是在滑雪吗？好危险哦。后来我带你去滑的时候，我就跟你说全部的护具都要穿上，你第一次滑就是要开心啊，然后要保护好自己，最好还是戴安全帽，因为头撞到真的是很不得了。我真的是要玩得很开心的话，建议可以戴护屁股的跟护膝穿在里面的，就是要把自己呀，都保护好，才可以开心享受这个运动的过程。赶快咯，这雪场开到7点半，现在已经10点了，不能浪费每一分每一秒。你明天早上还可以滑哎，欸？不行，明天早上就要滑，10点滑哎，欸。有够兴奋！我们来到北欧最大的滑雪场，然后他说有48条雪道，哎，我们除了这座山，还有后面那一座山，好兴奋！我们刚刚在租雪具的地方啊，那边还有看到有人在租那个健走的雪鞋，那边就有人在健走。坐那一种就会，这个港都来。短短一小站而已，然后等一下那边还有一个港都来，可以再上去更高的地方。哇，还有那种吊的哎。对，吊的是 T bar， 这里就是一个咖啡啊，看起来还没有开。啊，结冰了哎！滑雪小镇。哇，真的是滑雪小镇，好可爱，一个一个姜饼屋。这里有个 T bar， 人生初体验，没有看到有人这样子做。
教练，谢谢教学，再接再厉。你应该有一点点吧。好的。他这个雪场那边是 Gondola 上去之后是到饭店，饭店之后要再上去的话是要用个 T bar。对。然后我们刚研究了很久，用雪板呢不知道怎么样坐上去。对，所以我们滑下来，然后现在到这边呢有个 lift。对，就这个 lift。教练不会很气的。嗯，没关系，没有教考 T bar。那我们搭缆车真的是好靠近，真的像不这是魔毯啊，这边就是魔毯，而且不用让你自己滑，哎，我的猫就是我们来到 Elsa 的世界耶，真的全部白茫茫的，而且这个雪场因为很大，所以不用人挤人，大家可以四面八方的去滑，里面的怪物一样。对，然后这个坐上来之后呢，可以选择滑下去，或者是往那边继续滑。对，这里就有很多条雪道，那边继续滑之后又有 lift 可以上去。对，它这里又有很多条 lift。然后我们现在滑到第二港都拉这里，然后这里再上去上面呢，就是有一个圣诞老人的一个屋子，我们这里有一个餐厅，这里应该才是他的 base 吧，我猜啦，因为他这里是 lazy 啊，对不对，我猜啊。然后这里就很多人在排队，这上去呢就是这个最山顶的地方了，对，这里感觉比较多人。其实刚才那样一路滑下来其实是蛮好玩的，对啊，它的路线很漂亮，对，超美的，全部都是冰冻的树，只是滑 snowboard 的话就会需要多一点辅助的力道，对，不太能刹车，因为它在滑到缆车的地方它就会变平，然后很多 snowboarder 它就会直接滑过去，那因为我们不知道地形是怎么样，所以我们就在先在那边等。刚才看了一下地图啊，它这边其实也是有交通车可以到这边，然后这周围呢也是有住宿的地方，所以这周围应该会比较便宜一点，我不确定，我们住的地方是比较接近市区的地方。然后它这里有一些 hotel 或者是这附近的一些房子，它都有 shuttle bus 可以到这里，但是我看这附近是有很贵的，对，我就看很贵的，对，因为这里是像是 ski in 的房间，这里有水是免费的，雪场一定有水啊，不会北欧那么不热情吗？然后这咖啡呢是 $2.90。别动哎、欸！被冰封住的房子，好酷！然后我们现在到了现场，对，这里啊，我们去看看。其实它这个就是一个在雪堆里面的一个房子哦。它夏天跟冬天不同景色，好看照片的时候看到了入口在这个房子的后面，哇，好冷啊，这之前有电影在这一边，这垃圾桶还能用吗？还能用，Hillside 的 C turn， 然后就是身体打直，上半身打直，重心放在脚往后，脚跟的部分就是往后踩这样子，然后用比较多大腿跟裙子肌肉这样。我先示范给你看，然后我挥手的时候你就下来。
前面这里就是 Levi 的市区，然后这里就是很多店住学区的地方，也都是在这里。然后我们住的饭店是在这个树的旁边，这个超美的，如何？对，超美的。看，它这个前面还是魔毯的嘞，高级。超像《冰雪奇缘》的怪物的啦！你看，这也是雪道啊，全部都是雪怪。我旁边就超像雪怪的啦，超恐怖！哇，摸摸的。现在也不会滑雪了，在北极圈滑雪。教练玩到不用吃午餐了，现在已经三点多了。Maddy， 你看我的手套都结冰了，硬的。请问教练，我练的还可以吗？很好。你本来只会 C 三，现在要自己练会 S 了。没有，是教练教的好。如果需要滑雪教学，请洽。请洽我。好，那我们现在呢来吃这间 tacos。对，它就在超市的隔壁。走。二坏的。温暖的。我们现在来到这一间 taco 的店，然后它这里有很多种类的 taco， 然后也有两种素食的。我们准备点牛肉的跟鸡肉的 taco， 然后它还有一些 side orders， 像是沙拉啊、nachos 啊，然后还有一些水果啊之类的。甜点也有 churros， 然后它这里有一个酒单。这是我们点的牛肉跟鸡肉的，好小哦。虽然小，但它上面的料是蛮丰盛的。然后它有香菜，如果不喜欢香菜，也可以点。外国小朋友一个人就吃三个了啊，饿的话再去买别的吧。对，微波食品。有味道。玉米片是我想象中的那种玉米片吗？嗯，很不错哎。味道很浓郁，料其实蛮多的，你看，好、看起来虽然还是很小，可是它是都是蛮好吃，料很丰盛、牛肉也很多，对，里面还有 avocado 的酱，但这一个接近也180-200块，对，600多。刚滑完雪，然后吃饱饭，然后休息一下之后，我们现在准备要去追极光，因为我们在 APP 上面看到极光指数蛮高的。那我们现在要去的地方呢，是我们的饭店前台给我们推荐的，在他们饭店旁边的一个小湖。他说他前天有看到。但我看天上都是云。对，然后我现在穿的超多，我现在都不会冷。我们俩跟熊一样。如果要来追极光的，我们有推荐穿搭哦。不用推荐吧，不如把全身的衣服都穿上去啊。我也不确定看不看得到，
月亮还在上面哎。我们这阵子的时间来的没有到很好，因为我们来这阵子是满月，对，接近月亮满月的时候，月亮超亮的。这个雪场周边也是蛮多住宿，而且我有看到有一些人就滑进去森林里面，然后那个就是他们住的地方。哦，这么酷。所以其实来这边的住宿选择呢，不一定要住在市中心。其实住在周边的话会比较便宜，比较多选择这样。你看我们走一走，看到这个角落，看起来是鹿，或者是熊。那你看这里可能是鹿跌倒的侧面，看它的这个很像啊。现在在湖上，走在湖上，然后在这里好多人在这边玩雪，或者是躺在雪上的极光。嗯，我们现在就是在湖上面，下面是冰块。你看这整片的都是人，这也是个不错的点。就是这个云是看不到的，大家都在这里等极光，看超多人。你看，我们在这个红色的框框里面，现在大家在这里等了30分钟以上，然后大家就开始雪狼叫。不知道为什么要雪狼叫那我们刚查了一下，也还是不知道啊。他就是说极光跟狼有一些事情。好了，结果我们等了1个多小时，还是没有等到。嗯，有啦，差不多1个多小时没有等到，云还是很厚。对，看来要看极光，应该还是需要一些运气。对，因为我们看都已经到了 50% 了。然后也很多人在那边等着要看，大家也是都是看那个 app。我们现在吃完早餐，还完板子，然后我们要在这个城镇逛逛。逛完之后呢，我们就要再去另外一个地方了。今天要好天气。对啊，我们根本就是带阴天的人。我们已经连两个地方要离开后出了好天气。Lofoten Island 跟阿比斯库，现在这是第三个地方了。怎么这么会排行程？气象预报明明就写说全部都阴天啊，在北欧这边好天气实在是超级漂亮，那个天空颜色的变化。都可以看到。那因为我们昨天看到这个地方呢，也蛮多在打折的东西，所以我们要在这边逛一下。但去问后面这家呢，他租雪板是36块，然后他说这是 best price in this village。对，因为我们住的是30块，后面那间30块。对，因为我们住的那间是可能走比较远。嗯，就在隔壁吧。对对对，有的比较远，就是隔2间店啊。隔2-3间店。风景跟一些我们之前在亚洲啊或者是在美国看到的雪场的风景又不一样，它就是很有北极圈的雪场的感觉。到山上就是雪怪啊，很多的雪怪，然后又是日照时间很短，所以大部分时间都是在晚上滑，也是蛮酷的。然后整个城镇都很有滑雪度假村的氛围，整村庄的人可能都是从各个欧洲地方飞过来，所以大家就讲英文也很 OK 这样。我们等一下呢会去几个地方玩，然后晚上呢会再去另外一个滑雪场，但我也不知道那滑雪场是什么样子。对，